鸡肉不要直接下锅炒，试试这个蒸盐焗鸡，简单又好吃。半只失恋的老母鸡，先用开水洗个澡，再放半包盐焗鸡粉，大勺花生油，里里外外按摩几遍，腌制20分钟。盘底撒上虫草花和枸杞，摆上腌好的半只鸡，水开蒸30分钟。这个时候再调个料汁，放姜、蒜、洋葱、热油、生抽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蒸好的鸡切块摆盘，抹上调好的料汁就可以开吃了。